今天的娱乐大来宾呢，其实在他出道之前就有很多人已经注意到他的动态了，因为他在很多的广告还有 MV 里面呢都是非常帅气的演出。那当然其实他自己的专辑在发行之前他也有很多惊人的动作，我觉得这个要好好来认识他一下。我们一起来欢迎 Nick， 欢迎你。 Hello Hello， 我是 Nick 周汤豪。那 Wendy 好，顺便送上我的单曲，就是单曲。对，我一定要先讲一下，这个是喷血的意思，对不对？喷血，对。哎，听说你在拍这个宣传的封面，这个单曲封面的时候啊，这样看起来是很帅，然后喷血也很帅，但你内心是怕的要死，是不是？因为你看到自己流血的感觉，其实蛮，我觉得这整个效果出来是很好。可是它是假的啊，它是假，可是就是自己看到觉得哇，怎么？然后化妆师在你前面弄血的时候，你好像就很，因为我是那种会怕。会怕血的人。你会怕血哦？对，所以你不能看那种就是什么剪刀手爱德华啊，比较，对，我尽量不会去看杰森大战史塔克之类的。我看到鲜血我会有点怕。那鬼跟鲜血你比较怕？电影的 OK 了，不要看到真的就好了。所以都怕哦。对，鬼跟鲜血跟小强，小强还好，小强还好。鬼跟鲜血跟老鼠，我都 OK。 鲜血，因为你看到鲜血的时候你一定是发生了什么事。对啊，所以就会比较哇、wow, 所以这个拍这个的时候有点心理障碍就对了。哎，这张单曲啊，现在大家看到的是单曲，因为专辑目前还在筹备当中。其实专辑我们录好了，可是为什么主持人就是今天我们送给拿来的就是单曲，是因为只有这一首歌是在宣传用。那如果7月10号我的出道演唱会没有能3000个人，就不会出我的专辑。所以说我觉得这个很惊人呢。是，就是你，人家大部分是先发专辑，然后有一个就是专辑首发会或是演唱会。那周汤伟不是哦 ，Nick 他是，你是先出一个单曲，然后请大家来听演唱会。如果演唱会人数不到预期的话，专辑就销毁了。因为其实很难的地方是我们根本还没有压专辑嘛。那主要是我这阵子的宣传，就是希望说到时候当天7月10号可以有很多的朋友来支持我。那唱片公司才知道说这是一个人气的考验嘛。对，因为我觉得困难是在于说3000人其实在台湾已经算是中型的演唱会，在大就小巨蛋。对啊。那我除了是新人以外，我根本还没有发唱片，所以很难叫大家来看我的出道演唱会。就是3000人这个挑战还蛮高的。对，其实说就是因为在这么大的舞台要很多舞台经验，那我都还没有这么多的经验，我连唱片都还没有发就要举行这个活动，我觉得是困难度很高。所以说希望在这边邀请所有的朋友7月10号来师大综合体育馆参加我的出道演唱会。而且你们是所有的专辑其实都已经录好了，是，对，然后就是一定就势在必行啦，一定要3000人啦。因为如果没有3000人的话，前面录的部分就，我觉得不只是前面录，是因为真的准备很久，因为很多人想说你大丈夫之后就还没有听到我的消息，可是因为等了一年多，是因为都在筹备我专辑的东西，那就真的希望以一个歌手的身份跟大家见面。那每一首歌曲我们都是很用心去把它做到好在音乐上面，所以不会只是让大家觉得说我只是在好像只是哦出了跟大九令合作完就是随便出了一个专辑，这绝对在音乐上面是会给大家一个做了很久，是算是一个很好的东西。这一次在专辑当中其实也有很多你自己的创作。是，专辑里面我写了3首歌，那就希望说大家可以给我个机会让我发行我的专辑，这样子就可以听到我自己写的歌。专辑算是比较多元化的风格，也拉了很多你自己喜欢的那种美式嘻哈进来。其实里面专辑呢我自己写3首，那我写3首有我自己自弹自唱的，也有我制作，也有我写的歌。那整张专辑节奏都很重，所以说希望大家会喜欢，因为现在流行舞曲。对，所以我们专辑里面也有很多舞曲的歌曲。其实老实说，我看到就是 Nick 自己有创作的时候，我有一点点小惊讶，因为一刚开始 Nick 可能出来给人家的感觉是比较偶像路线一点点，就是帅帅的这样子。后来发现说，哦，你也会创作，然后在创作上面尝试，甚至就是会自己弹吉他，在音乐上面其实你是很有兴趣的。其实我为什么会等这么久才出来，是因为我一直希望用一个歌手的身份跟大家见面。那很多朋友会觉得说，很多像最近上的节目，大家看到说，哎，你原来你会弹吉他。对啊。其实我身边的朋友都知道说，哎，你怎么会跳舞？因为我以前不会跳舞。大家觉得我会跳舞。对。可其实我原本是做音乐出来的，所以说很多很多大家对我有一些印象要去突破，因为大家可能觉得说我是
跳舞。你看起来 A 样，但其实你是 B 样。对，所以说那很多人觉得说我可能是只是偶像，不会写歌，可是我其实是以创作的身份签进公司的。所以说希望可以借由这几次的一些活动啊，让大家更认识我，然后希望说大家也会喜欢我的作品，然后7月10号。参加我的出道演唱会。其实听说这张专辑，刚刚 Nick 一直提到，在整个筹备过程当中很用心，然后有很多就是颠覆大家对你这个人形象的感觉。好像有一首歌在唱的时候是整个歇斯底里的状况。这是我的第二波主打 iPhone。其实很多人说，哎，那像我这样子一个歌手唱跳，要唱全这种歌应该很难。可是其实那首歌我反而因为那首歌很投入，所以说我录了3天。啊，制作人老师其实马一芬老师是很严格的，他一句话都没有说，因为我进去之后都是 one take， 我一次唱到尾，没有中间。然后我自己唱了很多个版本给他们选，因为唱那首歌的时候，我们大家都很进入那首歌的状况，所以其实录那首歌很顺。然后我们也没有做很大的修整，就是希望说可以让听众朋友听到最原味的这首歌，也希望大家会喜欢。可是你这样进去的时候，那个情绪一气呵成，你一定要先做培养啊，你一定要先有一个预设说，哎，我现在的经验法则是什么，然后把那样子很歇斯底里的状况带进去。我觉得是对于一个歌手，就是你要去诠释你的歌。那我觉得就是你的歌听熟了，那你觉得你自己跟歌词如果是有一些互动，我觉得就像是你不知道说这个出来会什么样子，所以我觉得就是一个化学的一个 chemistry 的感觉。你跟歌曲，你进入录音室之后，你进入那个状况，在跟歌谈恋爱。对，就是我觉得你要跟沟通一下，你要跟歌谈恋爱，我们来聊聊天，你要进入那个情绪。所以其实录很瘦，我还以为这种歌应该会对，就是录到有点受不了的状态。对，所以说就是很多朋友对我有很多想法，可是其实我觉得还有很多是大家没有看到、不知道，所以我希望说大家可以给我一个机会，然后多跟大家去拿我的作品，就是跟大家分享。听说你其实个性是十分的火爆的。火爆？不是火爆，都是很温和。你很温和吗？我不是很情绪很起伏很大。真的、我就是之前看一些相关报道，然后就讲说，其实你有一点个性比较冲动一点。是吗？火爆，所以其实你不是这样。没有啊，他的报道应该都是讲说大家以为我是那样的，可是我私下其实比较安静。你不太爱说话。对，我不是私下比较安静。那你这样子的个性，你现在要出道当艺人，你妈咪有就是觉得说，不要，不适合啦，你太安静了之类，有给你什么建议吗？其实我觉得每个人有很多面，那像我现在就是希望可以让很多朋友看到我不同的面。那有的时候我可能比较活泼，那有的时候我是比较就是比较宅一点，因为我平常也很少出去玩，真的我也都待在家里，所以你看起来很像玩咖，我必须说，就是很像会泡夜店，或是会去就是冲浪的那种人啊。冲浪？对、我这么白哪有像冲浪？可是就是很像玩咖。可是你不是，你是宅男系的，就对了。对对。就是待在家里都做些什么嘞？写歌比较多，对，就写歌，然后在家里跟我妈，因为我不是很会，我也不太喝酒，然后平常出去也不知道干嘛。你也不喝酒？你看起来就是喝酒脸啊，但其实不是，你是乖孩子就对了。对对对。这个之前去美国念书的时候，其实也受到很多美国音乐上的熏陶。你觉得在美国接受到的这些音乐资讯啊，对你后来走音乐这条路有哪部分的帮助？其实当然，因为在美国那段时间，我自己很多朋友也是玩音乐，那我自己也很喜欢音乐。那美国这是一个，我觉得是一个文化大染缸，什么人都有。那边接受各种的艺术、各种的音乐，所以说我觉得在那个环境里，自然而然你的创意会被打开。对。所以其实你觉得是发想的部分？对，因为我觉得那边的创意是不被受限制的，而且每个人都很愿意接受新的东西，所以我觉得这一点是在音乐上面影响我最大的，就是你会很大胆去做一些尝试。所以这样子在发片之前就已经先跟师姐跟片后合作过，对你接下来的音乐路，你会觉得压力很大吗？我觉得与其说是压力，我觉得其实我很幸运，因为每件事情都有好有坏。那我觉得其实能跟九零蔡依林、我师姐合作是一个很幸运的事情。我相信不只是很多人很喜欢她，就连很多歌手都希望能跟她合作。对啊，对，所以我觉得我能跟她合作是一个很荣幸的事情。我觉得学了很多，对，因为这些经验是你可能你要很多年的经验才上了大舞台，可是我跟他合作就有表演来30000人的演唱会，然后跟他跑了各大的一些表演，所以说我觉得在他身上真的学到很多很可贵的经验。